您的垂钓行为已违反了。为什么不让我钓？你们的养殖区域边界在哪里啊？有水的地方就是云梦泽管辖的地方吗？那鲫鱼是你们放的吗？今天是我们来到云梦泽的第二天，今天风依然还是很大，在这个河边我只看到了三四个钓友，然后这边有一个大哥，我看在钓鱼，咱去转转。能钓到吗，大哥？没有。钓什么鱼啊？这小鲫鱼。小鲫鱼，这边现在让钓鱼吗？不让。还不让？为什么不让钓鱼啊？不是说现在已经让钓鱼了吗？不让，刚才来过。刚才还来过？那他是搅窝子还是直接撵咱呢？他就走了。就叫走吧。哎。就不让钓。哎，反正我们没有踩他，也没走，他也走。那他一会儿会不会那个再来呀？没再来的。还会再来的？不对呀，现在网上不说都可以钓了吗？他有放的保障的，放的保障，叫你要走。他用什么理由让咱走啊？我就拿管控咱们。就管控咱们，但是他不收我们杆子是吧？就是警告。对，警告，不会收的。不会收的。他搅不搅我们窝子呀？船搅窝子，那说明我们在网上看到的都是真的。哎，他就你是在窝子里搅。在窝子里搅。那我看那边也有大哥们钓鱼，也撵他们了吗？嗯，应该是有。都撵了，我去问一问。如果这是真事儿的话，那我今天还就在这钓了。钓到鱼了吗，师傅？我是刚到。刚到啊？刚到。据说好像不让钓啊。嗯，不怎么让钓，反正来了的话他也叫你走，来了也让走。好，这到底是什么情况呢？现在大家都说已经让钓了啊，他确实是让钓了，只是呢会用这个船在你窝子里转一圈，然后让你走，你不走呢也没关系，他也不收东西了，应该就是这个状态。看看前面那两个钓友大哥有没有钓到鱼，同时也问一下情况。钓着鱼了吗，哥们儿？刚到啊。爹，你用钓箱了？我看那边有两个大哥都钓箱都没用，他现在不收东西让钓鱼了吧？我们人来了就走就行了。就是他们来了，咱还得走。据说不是可以钓了吗？手杆没关系。手杆没关系是吧？那我们也今天也在这钓一钓，尝试一下。对对对，我们来验证一下，如果他还不让我们钓的话，咱们要个说法，啊，给钓鱼人争争气。好，兄弟们，我已经打探了好几个钓友了。有说让钓的，有说不让钓的，还有说这个他会用船过来撵我们脚窝子。耳听为虚，眼见为实。今天呢虽然风很大，但是我还是要钓一会儿鱼，看看能不能碰到他们，看看他们的态度到底是怎么样。走，我们收拾装备。这个地方肯定能钓到鱼。哎呀，下边好像风小一点。拜大哥，来耳钓。谢谢。啊，打窝。没事，是我们以为是假的呢，就是真不让钓啊，还是假不让钓，确实没验证。前个把小时还过来了，前个把小时还过来了。我没来是吧？那个老师傅，还叫那老师傅走，还叫老师傅走。我好朋友在这边，他叫王大苗，然后结果我一了解是真事儿。对对对对，你说什么哪里？我说王大苗啊。王大苗啊、哎，王大苗在家里。不是前两天过来了吗？这边来了吗？前两天来了。对，你们昨天还在吧？你也是钓友啊？我钓友啊。钓友啊？是啊，我钓友。你以为我谁啊？啊，你钓友的话能告诉你啊。对对，钓友。可能一会儿还会来。对。来这里吗？不一定啊。听说他们三月份放进去的鱼苗有二三两，现在已经涨到十斤二十斤了，所以我选一个富源百川的518轻量大五杆七米二的杆子，看能不能钓到大的。发现一个很重要的问题，就是这边的水流很大。漂根本立不住，其实水深才2米，但是我漂已经落到3米的位置了，可是走水很厉害，漂还是看不到。于是呢跟当地的钓友询问了一下，大家都是钓绷杆尖的钓法，我也把漂卸下来，一会儿我挂上饵之后啊，然后就看这个杆尖就好了。要想钓得多，咱得打中窝，必须得多来点，让他们吃得饱长得大。嘿，走你走。OK， 就这样看着杆尖儿，杆尖儿一抖动一抖动，就是有鱼了。东东，把摄像机都藏好。今天咱就模拟一个正常的钓友，看看一会儿到底会不会有人来赶咱们。真的有船来了，这个船的速度很快，注意一下啊。您的垂钓行为已违反了安徽省渔业管理办法第十条。养殖水域滩涂的所有权、使用权受法律保护，必须征求这是在干嘛？这是撵我们走吗？
请您现在立即停止垂钓行为。第十条，什么意思啊？养殖水，请您现在立即停止垂钓行为，收拾好渔具，离开现场。这是航道，这是航道。对，这是航道了。然后这边是不让钓鱼的，不允许钓鱼的，对吧？我配合你，好吧？我配合你，啊！但是我还会在这钓，我还会在这钓，因为大家都说这可以钓鱼。你在拍我呀？你一直拿手机拍我啊？不归于孟泽生态综合开发有限公司大湖群不远。这真的横啊，就是不让钓。说这个是大湖，我们明明是在支流嘛，就支流为什么不让我们钓鱼呢？什么意思？养殖水域滩涂的所有权、使用权受，你看，又搅我们窝子了。我们都没有钓到鱼，不用搅窝子。跑得真快，明天我还在这钓。我虽然今天没有钓到鱼，对吧？就是没有钓到鱼，真的跟钓友们说的一样，他们还是在来撵。那网上到底大家一起在共鸣的事情？是真的还是假的？兄弟们，我真的是有点激动了，因为刚刚托尼在那边钓鱼，然后一直在争执，我是忍不住了，我过去了。现在发现可能网上说的还是事实，真正的问题还是没有解决。明天我找我的好朋友，我们一起还来这里钓鱼。今天就收吧，没有心情了。